成功吸收能量了。少爷，这只是开始，除了南海港还有好几个地方等着我们呢。是的，只要让这块凤凰石充满力量，黑龙一族就可以再次复活了。你们两个怎么会在这里？就是你们伤害我的爸爸。冲动别冲动，我要替爸爸报仇。不自量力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好强烈的反应，这究竟难道真的是传说中的凤凰？不，应该是朱市长说的神秘母能量。哦，你知道还挺多的嘛。不过这些能量很快就被我黑焰龙所有了。黑焰龙？哼，我们不会让你得逞的，大家来蒙变吧。萝卜定人淘气，蒙甲变变变。猪跑跑威力大，猛脚变变变，我需要勇气，裂开猛脚，我们一起收拾他。好，龙副手，你继续吸取能量，我跟他们玩玩。是，来吧。黑龙族很强的，大家小心。你还挺懂的嘛，黑龙甲谁都怕，猛甲变变变。这是斗神猛甲。好巨大的猛甲，我是不会怕你的。哼，好啊，吃我的黑龙导弹。小心。哇，魔幻盾牌。看你能撑到什么时候。不行了。好强，好可怕的力量，这就是传说中黑龙一族的实力。不关我的事，我来这里只是为了拿宝藏。这里根本没有宝藏啊，蒙能量就是宝藏。没有宝藏，任何人也别想阻止我得到蒙能量。别打我，以后我所有的商品都给你打八折，成了吧？别！哎呀，救命！救命啊！这样下去，这里会塌的。交给我吧，朱哼哼，我们来超蒙变吧。好。闪超猛脚，超级变变变！哇，还来！黑焰龙！哎！哎！哎！呀！看你怎么接我的绝招，钢弹重炮！雕虫小技！还有呢，还有呢！好像挺厉害的嘛。现在轮到我表演了。什么什么？不可能，竟敢挡下我的重炮。黑焰战机。我来打我呀。哎呀，可恶，给我停下来。不痛。好晕啊。糟糕了，少爷又长进了不少。我也好晕啊。对呀，好晕啊。少爷，任务已经完成了，我们走吧。不，我还要跟着几个家伙玩不是战斗。少爷，我们还有任务在身，走吧。好吧，今天到此为止。别想跑。拜拜了。别跑，我们还没完呢。怎么回事？别追了，一击要塌了。这一击怎么说塌就塌了呀？出去再研究吧。等等我，等等我呀。快快快快啊。
岛。蒙能量被夺取，恐怕以后潮汐岛都不会再出现了。不只是这样，你们看。脑海狗。哎呀，好痛好痛啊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怎么还不回来呀、爸爸、大家都没事了吧？爸爸，我们失败了，蒙能量被夺走了。可恶的黑夜龙，那强大的蒙能量支撑着整个南海港的运转，现在被夺走了，南海港肯定会变得越来越糟糕了呀。爸爸，我会帮你的，帮你重新建设南海港。哼哼，真是长大了，爸爸。市长，这次潮汐岛的事情我帮了不少忙，你看我该得到什么奖励？鲍老板，你只是听说有宝藏才跟着我们上岛的。就是，你根本就不是真心帮我们的。那我确实也帮了你们呐。富贵豹帮助了大家，确实应该得到奖励。管理员，市长。什么来着？难道是一张大支票？富贵豹，我把这个独一无二的奖励颁发给你。谢谢，谢谢市长。不是支票。现在南海港有难，希望你能把你存起来的东西都拿出来跟大家分享。大家有没有注意到，在潮汐岛上，我们越接近黑焰龙，凤凰雷达的反应也越来越大。难道不是因为遗迹上的蒙能量吗？不但这样，你们看到他手上的那块石头了吗？黑焰龙好像叫他凤凰石。凤凰石跟凤凰传说有什么关系？难道他也想找到凤凰实现愿望吗？不知道。看来我们以后还会遇到那个黑焰龙。哼，我才不怕他，要是再碰到他，我一定要让他把蒙能量还给南海港。可是无论是凤凰石还是黑龙一族，我们根本没有线索。说的也是，或许你们可以去一趟东方城。东方城，那不是纸质龟的故乡吗？东方城是塔克大陆储存着最多书籍和资料的地方，或许会有关于黑龙一族的线索。我们不能放过任何的线索，而且我也很久没回去见我的妹妹了。朱呵呵，你等着我们把黑焰龙抓回来吧。谢谢你，蹦蹦兔。不过临走前我还有一件事情要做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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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蹦蹦兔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你们终于来了，快快快快快。预备开始。哇，好漂亮啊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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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真是太漂亮了。太好了，泡泡乐园又给大家带来了欢乐。虽然没有办法让瀑布和泡泡乐园立即恢复，但是让大家高兴起来也不错。对了，这么多泡泡液哪里来的？在黄金大酒店的仓库搬过来的呀，那里的肥皂可多了。那些肥皂是我准备拿来卖的，蹦蹦兔，我饶不了你！来抓我呀，抓我呀！抓我呀！哇，好美呀！起什么哄？我们也赶到东方城去，调查凤凰石的秘密吧！手，让我们。
是好朋友，无论分岔路口还是世界尽头，我们待在一起快乐无忧。哦哦，看着你的眼眸，让我们一起走，都是好朋友，都是好朋友，不怕冒险，战斗保持开心节奏，我们一直在收获自由。我们的奔奔兔奔一样的速度，奔奔兔水汪汪可爱眼珠，奔奔兔困难前永不认输，小伙伴会给我最大帮助，奔奔兔打开快乐的地图，奔奔兔梦我们一起追逐，奔奔兔困难前永不认输，友情才是最珍贵的礼物，友情才是最珍贵的礼物。